什么烤的呀？闭嘴，我比你紧的。挂空挡，踩刹车，然后打火。他们没上来。撞过去。高振赫。撞啊！高振赫，还是你开车先走吧，我留下来拖住他们。要走一起走。一直以来都是你保护我们，这一次让我保护你。你还有，他们已经拿到地图了，马上就会找到新源。新源需要人保护，这个人是你，不是我。就算我去了，什么也做不了。那你怎么办？我有这个。是，秦叔，秦叔。干嘛跟一个傻子费劲啊？反正没有地图，等着兄弟们出来走，慢慢。啊。